如果你曾经搭乘过横跨太平洋的航班，比如从台北飞往洛杉矶，或者是从东京飞往纽约，你一定发现过一个非常诡异的现象，那就是去程跟回程的时间竟然能差出2到3个小时，甚至更多。很多人第一反应会觉得，这是不是因为地球自转产生的影响，或者单纯是因为航空公司想要省油，甚至有人觉得飞机选择顺风飞行是由于顺风坐起来更平稳、更舒适。但我今天要在这里告诉你，真相远比你想的要复杂得多，也硬核得多。这背后隐藏着一个足以改变人类航空史的地理大发现，一个藏在9000公尺高空的喷射秘密。这不是一个简单的顺风逆风问题，而是一场人类科技与大自然极端动力之嫌的博弈。我们得先从一个让你意想不到的历史细节说起。在1944年，第2次世界大战进入了最后的白热化阶段。当时的日本军方陷入了绝望，他们试图寻找一种能够直接打击美国本土的武器。于是，日本气象学家荒川秀俊提议了一种异想天开的方案，利用高空的一种神秘强风，把携带炸弹的气球从日本本土释放，让他们横跨太平洋去轰炸美国。听起来是不是很像科幻小说？但在当时，这是一个极其严密的科学计划。日本人在几年之内是放了将近9000个风船爆弹，结果呢？其中竟有几百个气球真的横跨了1万多公里的太平洋，降落在了美国和加拿大的土地上。这件事情震惊了当时的美国军方，也让全世界第一次真正意识到，在万米高空之上，竟然存在着一条流速惊人的空中高速公路。这条高速公路就是我们今天要聊的主角——高空喷射气流，英文叫做 Jet Stream。它不是那种我们在地面感受到的微风，而是一条环绕地球的极其狭窄但能量巨大的强风带。想象一下，在距离地面1万公尺左右的对流层顶部，有一条宽度只有几百公里，但长度却能绕地球一圈的空气巨龙。它的风速快到什么程度？在最强的时候，它的时速可以超过360公里。这是一个什么概念？这几乎跟中国最快的高铁速度持平。如果你的一架飞机正好钻进了这条气流，那就相当于你在跑步机上跑步，而这台跑步机本身还在高速向前推进。为什么飞机总是要找这条路走？难道真的只是为了快吗？其实，航空公司的精确计算远超你的想象。一架波音747或者空中巴士350，在平飞阶段每小时消耗的燃油都是以吨来计算的。如果一趟横跨太平洋的航班能缩短2个小时，那省下的燃油可不仅仅是几万美金，更是好几10吨的载重量。这些省下来的重量可以用来装更多的货物，或者是载更多的乘客。所以对于航空公司来说，这条顺风路线就是一条黄金航线。但这里有一个非常关键的误区，那就是很多人认为顺风飞行会更舒适。事实恰恰相反，这条高空喷射气流的边缘其实是飞机最危险、最颠簸的区域之一。因为喷射气流与周围相对静止的空气之间存在着极大的分速梯度，这会产生一种恐怖的现象，叫做晴空湍流。这种湍流在雷达上是看不见的，因为它没有云层的掩盖，完全是透明的空气切变。当飞机试图进入或离开这条高速气流时，就像是一辆汽车从泥泞的小路突然冲上了高速公路。那种强烈的震动和高度的瞬间失控是很多飞行员的噩梦。所以，真相根本不是为了舒适，甚至在很多时候，飞行员为了抓住这股强风，不得不忍受一段时间的剧烈颠簸。那么，这条神秘的气流到底是怎么形成的呢？它为什么偏偏出现在那个高度？这就涉及到地球物理学中最迷人的部分。首先，我们要感谢地球的自转，因为科氏力的存在，赤道地区受热上升的空气在向两极流动的过程中会被强行掰弯。其次是冷暖空气的强烈对峙，在极地冷气团与副热带暖气团交汇的地方，气压梯度力变得异常强大，就像是一道被挤压的喷泉。空气在极短的距离内被加速到了极致，这就是为什么喷射气流通常出现在中纬度地区的原因。对于跨太平洋航线来说，飞行计划的制定简直就是一场顶级的数学游戏。签派员每天都要盯着全球气象图，寻找那条最新变动的气流。因为喷射气流不是固定不动的，它像一条蛇一样，会随着季节的变换而南北移动，也会随着气候的波动而上下起伏。夏天的时候，它可能比较弱，位置偏北。到了冬天，它会变得异常狂暴，并且向南偏移。这就解释了为什么你在冬天从亚洲飞美国，
往往能提前1-2个小时到达。但如果你是从美国飞回亚洲，也就是逆风飞行的话，那种感觉简直像是飞机在粘稠的胶水里爬行时间长到让你怀疑人生。有些极端的例子甚至让人觉得不可思议。曾经有一架从纽约飞往伦敦的航班，因为正好撞上了一股极其强劲的喷射气流，它的对地速度竟然超过了音速。虽然飞机本身的空速并没有超音速，但在地面的观察者看来，它简直像是一枚巡航导弹。那次飞行的时间缩短了将近1个半小时，但你要知道，那架飞机上的乘客在那几个小时里，基本上是全程系着安全，但经历了无数次像是在坐过山车一样的惊魂时刻。这里我们还要深入探讨一个飞行秘密，那就是大圆航线与气流航线之弦的权衡。如果你看地图，你会觉得从北京飞洛杉矶走直线是最短的。但因为地球是圆的，在球面上最短的距离其实是经过高纬度地区的弧线，这叫大圆航线。然而，当强大的喷射气流出现时，飞行员甚至愿意放弃这条几何上的最短路径，特意向南或向北绕道几百甚至上千公里，只为了钻进那条顺风带。因为虽然路程变长了，但速度提升带来的收益远远大过路程增加的成本。这种曲线救国的飞行逻辑正是现代航空工业效率的最高体现，而且喷射气流的存在还决定了太平洋上空那一套复杂的空中高速公路系统。你可能以为太平洋那么大，飞机想怎么飞就怎么飞，其实不然。在太平洋上空存在着一套动态的追踪系统，每天各国的空管部门会根据当天的分速分布，临时划定几条平行的航道，去程的飞机排着队走顺风的那几条，回程的飞机则要费尽心思避开这些强风带，寻找分速最弱的区域穿行。这种精密的调度，每分每秒都在为全球航空业节省数以万计的燃油消耗。说到这里，你可能会问，难道喷射气流只有好处吗？当然不是。除了我刚才提到的晴空湍流，它还带来了另一个全球性的挑战——气候变迁。随着全球气候变暖，北极地区的温度升高，速度远超赤道。这意味着极地与热带之间的温差正在缩小。根据物理规律，温差缩小会导致气压梯度力减弱，从而使得喷射气流变得更加不稳定。它不再像以前那样是一条流畅的曲线，而是变得更加扭曲，像是一条失去了控制的水管。这种扭曲会导致极端的冷空气突然南下，或者热浪涨气滞留。对于航空公司来说，这意味着飞行时间变得越来越不可预测，航班延误和燃油消耗的精准控制变得越来越难。我们再来聊聊那个被很多人忽略的真相——舒适度。航空公司在宣传时总是强调掌图飞行的安静与平稳，但如果你是一个资深的飞行爱好者，你会发现，当飞机正在利用顺风飞得飞快的时候，机舱内的振动频率往往更高。这是因为高速流动的空气在机身表面形成的动压更大，而且为了留在喷射气流的核心区域，飞行员需要不断地调整高度和航向。所以，下一次当你发现飞机飞得异常快，甚至提前到达时，别急着高兴，那可能是飞行员正在高空的乱流中为你负重前行。此外，喷射气流还深刻影响了飞机的设计。为什么现代远程客机都要追求更高的声线？为什么波音787和空巴 A350 都要用大量的复合材料来减轻重量？其中一个核心目的，就是为了能飞到更高的高度，去寻找或者是避开这些气流。在35000英尺到4万英尺的高空，空气稀薄，阻力小，而且正是喷射气流最活跃的区域。只有具备强大爬升能力和结构强度的飞机，才能在这场高空的博弈中占得先机。我们还要提到一个冷知识，那就是喷射气流对发动机寿命的影响。长期在强风带中穿行，意味着发动机需要在不同的气压环境下频繁调整输出。虽然顺风能省油，但如果频繁遭遇湍流，发动机的叶片其实承受着巨大的交变应力。这就是为什么那些专门跑跨太平洋长途航线的飞机，其维修周期和零件更换频率要比跑短途航线的飞机严格得多。在航空史上，对喷射气流的理解和利用经历了从恐惧到掌握的过程。早期螺旋桨飞机时代，人们根本飞不到那个高度，所以对此知之甚少。直到喷气式飞机的出现，人类才真正进入了这片禁区。最初的飞行员在10000米高空发现自己的飞机竟然倒退或者是超速时，那种震惊是不言而喻的。而现在，这一切都已经被集成到了电子飞行包和自动驾驶仪的算法之中。但无论科技多么发达，
大自然的力量始终是不可预测的。喷射气流就像是一个喜怒无常的巨人，它既可以助你一臂之力，让你跨越万里，如履平地，也可以瞬间翻脸，让整架飞机在万米高空剧烈颠簸。真相隐藏在那些透明的空气分子之中，隐藏在冷与热的交织之中。所以，总结一下，为什么飞越太平洋的航班总选顺风路线，根本不是为了让你坐得更舒服，也不是简单的为了快。这是一个集成了全球气象大数据、航空动力学成本计算以及人类对自然规律深度利用的综合结果。它背后是数以吨计的燃油节省，是价值数亿美金的物流效率，更是人类试图征服天空与大自然和谐共生的一种智慧。当你下一次坐在舒适的机舱里，看着窗外平静的云海，请记住，在你的脚下，或者就在你的身侧，正有一股时速几百公里的狂风在疯狂推动着你。你正坐在一条隐形的空中高速公路上，而这一切的秘密都源于几十年前那些气球爆弹带来的惊人发现，以及人类对这颗蓝色星球永不停歇的探索。这就是高空喷射气流的真相。它冷酷、高效，充满挑战，却又如此迷人。它让我们明白，在这个世界上，最强大的力量往往是肉眼看不见的。航空公司的每一次航线选择，飞行员的每一次高度调整，都是在向这股自然界的神秘力量致敬。我们之所以能如此快捷地连接世界两端，正是因为我们学会了如何借用这股风的力量。在这长长达10000多公里的马拉松飞航中，每一个数字，每一个角度，每一磅燃油都被精确到了极致。一架飞机在跨越太平洋时，它所经历的不仅仅是空间的跨越，更是对物理定律的极限应用。从1940年代的初步发现到21世纪的精确导航，人类用了100多年的时间，才真正弄清楚这条高空河流的脾气。而且，你可能不知道，喷射气流的分布甚至会影响到全球的经济格局，因为航运时间的长短直接决定了供应链的效率。如果一条航线因为气流的改变而涨期变慢，那可能意味着成千上万件货物的到或延迟。这就是为什么现代航空公司不仅是运输公司，更是一家顶级的数据和气象分析公司。真相往往就藏在这些被我们视为理所当然的日常现象背后。当你感叹现在的旅行多么方便时，别忘了那些在背后默默运行的自然规律。喷射气流，这条高空的巨龙，它依然在那里，随着地球的呼吸而不断律动，而我们只是恰好找到了与它同行的方法。在未来的航空发展中，随着超音速客机的回归，我们对喷射气流的利用可能会进入一个全新的阶段。想象一下，如果飞机能够精准地定位在喷射气流的最核心，并利用其能量进行加速，那时的旅行速度将会达到一个怎样的境界？这不仅仅是速度的提升，更是人类智慧对自然能量利用的又一次飞跃。但在此之前，我们依然要对这股力量保持敬畏，因为每一次完美的注入，每一次提前的抵达，都是大自然的慷慨馈赠，也是人类科技的胜利。下次当你再次飞越太平洋，听到机长广播说我们将提前到达时，你心里应该已经有了答案。那不是运气，那是科学，那是藏在高空10000公尺处流动了千万年的喷射秘密。这场关于风的博弈永远不会停止。随着我们对地球了解的深入，我们可能会发现更多隐藏在自然界中的高速公路，而人类的征途永远是星辰大海以及那永不停歇的高空强风。这就是飞行，这就是科学的魅力。它让我们在平凡的旅行中也能感受到宇宙运行的节律。每一架在高空划过的飞机都在书写着一段关于勇气与智慧的故事。它们不畏艰险，穿梭在狂风与乱流之险，只为了把我们平安快速地送到目的地。这就是现代航空工业的浪漫之处，用最硬核的技术去实现最温情的连接。而在这背后，喷射气流始终是那个沉默的推动者。它见证了人类从蹒跚学步到翱翔天际的每一个瞬间。它就在那里，无形无色，却重如千钧。真相往往比表象更加震撼人心。这就是为什么我们选择顺风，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不断探索。当你在深夜的航班上沉沉睡去，飞机正以惊人的速度掠过太平洋的波涛，在那黑暗的高空中，气流在怒吼，机器在轰鸣，而一切都在精密的控制之下。这是一种静谧中的壮阔，是科技与自然的完美合奏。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这场大戏的见证者，所以让我们再次向那些隐形的空中高速公路致意，感谢他们缩短了距离，感谢他们让我们能更快地见到想见的人。虽然真相并非为了舒适，但这种对效率的极致追求，本身就是人类文明进步的一大步。
在未来的日子里，当你再次抬头仰望天空，看见那一道道白色的飞机云，你一定会想起今天我们聊到的那个关于高空喷射气流的惊天秘密。这就是我们飞越太平洋的真实逻辑，它复杂、深奥，但又如此理所当然。在这个充满变数的世界里，只有科学规律是永恒不变的依靠。掌握了规律，我们就掌握了通往未来的钥匙。好了，说了这么多，我相信你对这条高空高速公路已经有了全新的认识。它不仅仅是一股风，它是地球能量的循环，是飞行安全的守护者，也是航空公司利润的来源。这就是高空喷射秘密的全部内容，一个隐藏在我们头顶万米之遥，却与我们每个人息息相关的神奇世界。随着时间的推移，我们对喷射气流的监测手段也越来越先进。从卫星遥赶到无人探测气球，人类正试图把这条巨龙的每一寸肌理都看清楚。这种探索不仅是为了飞行，更是为了保护我们的地球，理解气候变化的真谛。每一架飞机在飞行过程中收集的气象数据，最终都会汇聚成人类知识的海洋。这是一个良性循环，我们利用自然，同时也在学习自然。喷射气流给了我们加速的力量，也给了我们思考的契机。在浩瀚的太平洋上空，那一架架飞机就像是一个个流动的实验室，不断验证着人类对世界的认知。真相有时候确实不那么温馨，甚至带着一丝冷酷的计算。但正是这种冷酷的计算，保障了数以亿计乘客的安全。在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比科学更让人感到踏实。顺风飞行的背后，是无数科学家和工程师汗水的结晶。所以，当你下次走下飞机，呼吸着目的地新鲜空气的时候，请在心底感谢那股看不见的高空喷射气流。它陪你度过了漫长的旅程，它是你跨越重洋的隐形翅膀。这就是我们今天想要分享的全部故事，一个关于风、关于速度、关于真相的航空传奇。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我们往往只关注结果，而忽略了过程。但正是这些隐藏在过程中的细节，才构成了世界的底色。喷射气流的故事告诉我们，只要用心观察，哪怕是最平凡的飞行，也隐藏着惊人的秘密。希望这篇内容能让你对飞行、对自然、对科学产生更多的兴趣。毕竟，好奇心才是推动我们不断前行的真正动力。无论是高空中的强风，还是生活中的难题，只要我们敢于探索，总能找到那条最快的顺风路线。这就是我们的征途，永不停歇，永无止境。在高空的狂风中，我们寻找答案；在未知的旅程中，我们发现自我。谢谢你陪我一起探索这个高空喷射的秘密。我们在下一次的神奇发现中再见。祝你的每一次飞行都能顺风顺水，也祝你在人生的航程中总能找到属于自己的那股强力喷射气流。再见。